来，各位同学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哈、这个地方一致的起子下去之后，它可以加跟减。那因为我们现在的话，这个力量太大，所以说我们必须要先减。我把它减了之后呢，我们的这个就开始动作了哈。好，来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现在的话再重新看一次它的动作。好，来，各位同学，刚刚有讲过哈，我们这个 PON 下去，它现在 PON 也有亮住了哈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是来看一下ST 下去之后，它出去之后，然后这个地方会开始真空产生器，真空产生器完之后开始动作。那我们再开始再重新一次，真空产生器打开了，然后看它真空压力到一定程度，它可以开始动作了，好啦，各位同学，那这边的话，顺便跟你们讲一下哈，因为我们有时候可能是因为这个零件调整的关系，导致它的动作不是一个正常的。那这个时候，各位同学必须要先去判断一下它是什么样的原因，不要急着去找这一个线路上面的一个错误。它有时候可能是零件上面的一个调整的部分。那接下来的话，还有要测试的就是急停功能跟我们的复归功能。那一样打开之后，先让它动作到一定程度。开始到了，来紧急停止，机器可以停止了嘛？然后把紧急停止钮放掉。我现在按复归的功能。它的这个计数表跟真空产生器两个都要关掉。这样子完成，好不好？好了，各位同学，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个第6题的一个讲解，好不好？那今天就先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